样子的光景，哎呀，烫的，快来，毛巾，咱们都得搬家，来，搬家。 哥，总算醒了，烧了一夜，都中午了。爸呢？下地了。我说都要搬了，还管地干啥？他不听，还莫名其妙骂了我几句。我看他是最不愿意搬迁的。 行啊，豆花，会煮面了。我哪有那个手艺，是水花姐刚来给你下的面。水花来了？昨天晚上回来的。还在咱们家吗？下完面就走了，说去了。